3:20的，那就开始接下来的 session。大家好，我是 Yuko，然后我是接下来下午一场 session 的 session chair。那我们接下来这一场的主题是用 LLM 进行金融新闻分析与优化量化交易。那我们的讲者是 Joe Chen。那他目前现在正在进行量化交易领域的相关研究。那他过去也曾经用 AI 技术，然后应用在股票分析以及广告投放的有相关的专案开发经验。那今天他将带来分享，就是如何利用 LLM 来优化量化交易。那我们时间交给你。大家好，我今天会，讲说要怎么用 Large Language Model 来帮助我们做量化交易。那当中我也会提到说，量化交易我们可以做的方向有哪些？那今天我分成两大部分。那第一个部分我就会讲量化交易它一个简单的流程是什么，然后我有经常分析的方向有哪些，或者说技术分析的方向有哪些。然后再加上说，现在 Large Language Model 出来之后，每一个环节其实都可以透过它来帮我们节省很大的功夫跟成本。那这个成本是开发成本，对，实体成本就不一定。然后接下来的话，我会介绍3大个在金融领域 pre-train 过的 model，然后我就会介绍他们的一些特点啊，跟他们的 background 的 model 是什么东西。还有一些它的效果怎么样？然后最后在结束之前，我会带一个简单的流程，就是说，如果你今天想要用新闻情绪分析来加入你的量化交易的话，就是优化你的投资交易的策略的话，会怎么样去做？那先做个自我介绍，我叫 Joe，或者是我有经营一个 IG 的 I 账号叫 GQ 的小猪。好，然后我现在是某个社交软体的 data engineer，所以，其实我现在的任务比较像配对，就是推荐系统。但是在我现在的任务上，我也会逐渐用到 large language model 的一些技术这样。然后我过去的经验比较散一点，就是我有做过 marketing 的工作，然后我有做过身心理辨识的那方面的分析跟辨识这样。好。然后，对，我同时还在念硕班，然后就进入今天的主题。首先是量化交易，那怕因为量化交易比较不太一样，所以我简单介绍一下量化交易是什么。其实就是它就是一个跨领域的东西，然后就是量化工程跟金融知识。那金融知识我就是我们的 domain knowledge 这样，然后量化工程的话，就是你要怎么用量化的方法跟工程的方法去把整个系统搭建起来这样。那整个流程的话，我不确定，金融出来的人会怎么做量化交易的流程，但是因为我是做是就做 data science 出来，所以其实我等一下出来的流程会跟做 data science 很像，就一开始还是先需要处理资料跟收集资料嘛，那看你是要做价格的资料，或是今天我们的主题是新闻的资料，那就是要去爬这些资料，然后接下来做资料分析。那资料分析我们在做量化交易的时候，很大一部分的资料分析都会是跟价格扯上关系，然后会研究很多的 feature 它跟价格有没有关联性，或者是说，也不一定是价格，它可能跟波动有没有关联性，或者是说今天发生什么事情之后，投资人的心理可能会发生什么事情，这些都是可以拿出来做策略用的。那接下来的话就是，可能跟一般的资料工程比较不一样的，接下来是策略的形成。然后策略形成我们就会组成，从抽到哪些有用的 feature，然后去组成策略。组成策略之后就要做一些量化上面的回测，就是策略回测。好，那因为今天的重点不在那个量化上，所以这部分就比较没办法细讲。那最后是工程的部分，就是要怎么搭成一个系统，然后做及时性的执行的。
就是一个简单的流程的话是这个样子的。好，那接下来我会，因为很多人刚开始，尤其是台湾人的话，刚开始踏入投资交易的话，接触到的面向就是基本面，然后技术面跟消息面，所以我接下来分享的可以分析的数据的面向就会以这样来分，然后说那 large language model 可以帮助我们什么。那首先是基本面，那我们可以透过基本面的分析，就包括说公司的财报，或者说总体经济，也不一定总体经济，就是一些经济指数的发布，然后这些是比较直接，它有数字可以做量化，然后可以来帮助我们去观察说一间公司是不是有潜力，或者说产业今天在什么情况下它可能比较有潜力的这些东西。可是麻烦的是，一般读财报这件事情，以前的话需要花很多功夫去做整理，那后来当然有一些 API 可以使用，我们可以直接捞现成的 API 来用，但是有一些东西，有一些财报的结构比较复杂的话，你要去阅读它，如果你没有金融背景的话，你就会比较难懂得它后面的意思是什么。所以大型语言模型其中一个优点就是，其实你可以知道一些知识的理解，当你的那个背景知识不够的话，然后而且产业的面向超多的，我不可能每一个面向都去懂得很详细，所以这个时候就可以利用它来辅助我们做理解的部分。然后还有一个人应该说有一些研究有做过，说他直接把财报利用 RAG 的技术，就是等一下我会稍微讲一下 RAG 是什么，然后就是他透过这样的方法去加速阅读财报，因为过去要阅读财报的话，第一处理，如果你是工程处理麻烦，然后如果你是不是工程人员，你是自己读财报的话，也很麻烦，你就是要不断一直看，一直看，一直看，然后看哪里是重点，这样。那有人就做过利用 RAG 去做过加速读财报这件事情。那这里就可以顺便带一下 RAG 是什么。其实 RAG 就是直译的话叫检索、扩充，然后生成嘛。但是它怎么检索呢？首先，它先把财报的资料通通都向量化到资料库里面，就是到向量资料库里面。那接下来的话，考验就在于你怎么问问题了。那这个时候你问了问题之后，他就把那个整个搭建成一个 pre-trained model， 然后透过问问题这件事情，你问了之后呢，你问的问句他也把它转成向量，然后转成向量呢，再去跟资料库里面的东西去做比对。那现在比较常用的检索的技术是 KNN， 很多人这样用。好，然后接下来你会萃取出 top K 出来，就是前几，你看你要选前几个比较相似的资讯。那资讯出来之后呢，比如说你选五个好了，然后他就把它一起丢给大型语言模型，然后叫大型语言模型利用这些知识去生成出一个答案来给你。那这样的好处就是你可以减少，第一你可以减少你读财报的时间，第二是你规定的大型语言模型它生成的内容的范围在哪里，这样可以减少它产生，就是有因为幻觉产生，然后给你不属于真实的答案这样的好处。所以这是有人利用就是 RAG 的技术去快速的加快读财报的过程。那技术面上的话，因为常常在做交易或是投资的时候，有人喜欢做价量分析，就是直接做价格跟量，因为这是一个感觉上很直觉上跟交易有关系的数字，所以常常是拿直接这些数据来做分析。那第二个是做形态分析，形态分析的话就比较考验一些技术面上的东西，因为形态分析的话就像是因为做交易的时候，有些人会喜欢看图形，就是 K 棒的图形，会想说哎，什么图形比较可能是会涨的图形，什么图形是比较会跌的图形。那如果你想透过技术上来帮助这件事情的话，其实很多文献都有说
有些方面是利用相似性的演算法，然后去优化它，去符合说要怎么找 K-bound 的演算法。那另外一派就是用 deep learning 或者 machine learning 的方法来找 pattern， 对，就是找图形的配对这样而已。然后再来的话，可以其实还可以去分析说形态是不是真的有效，或者说怎样搭配是有效，这些都是可以利用技术上去做的事情。就是不像一般传统的交易者的话，他就是要一常年的累积他的经验，然后很多交易者就是会记一本笔记，然后一直记到他从真实的亏损里面去获得这项资讯这样。但是如果可以把它写成 code 的话，就是可以回测这件事情。那最后的话是传统的指标的分析的话，是现有指标很多，但是不一定每一个指标都可以利用在每一个标的上，所以这个也是说可以去做测试的东西。那其实这个也有很多人会利用 machine learning 或 deep learning 来萃取出哪一些特征，就是他把每一个指标出产出来的结果当成 feature， 然后去萃取说 feature importance， 然后看哪一些指标是真的有用的这些。那这个方面的话 large language model 可以帮助我们什么的，其实就有人利用这样的方法，然后把它写成一个 no code data analyze， 就是它写成一套问答系统。那问答系统就今天你就是不用写 code，你也可以去透过这套问答系统，然后去做这些量化的分析，就大大的降低人们进入量化交易领域的门槛。这是这方面做我觉得是最有贡献的地方，因为很多人对量化交易是处在一个很模糊，甚至把它跟诈骗的定义是连接在一起的。好，那还有一个是消息面，那消息面通常是过往人家会觉得最不可靠的，或者说最无法量化的东西。那这也是我今天分享的一个很大的主题。那消息面通常来源于几个，一个就是新闻嘛，然后一个是社群媒体，因为就是现在社群媒体很火红，然后其实还有一个是亲朋好友啦，但亲朋好友就没有 data 可以收这样。然后如果是新闻跟社群媒体的话，就很非常非常多 data 可以收的，而且已经有很多文献证实过说，新闻跟社群媒体其实是会影响跟股价是有关联性的，或者是说跟波动性有关联性。甚至有人曾经做过一个 bug， 就是他专门去抓 Musk 的推文。然后一旦他说了什么观点的话，他就马上进场下单，去这样做操作，他就抓准了他会带动整个市场的影响。好，那这两从消息面可以做什么分析呢？其实现在比较主要的两个面向，其实是从 sentiment analysis 跟 NER 来去做分析。第一个的话是情绪分析的话，就是抓很简单，就是抓正向、负向跟中性嘛，然后去分析说，你今天新闻的正向的量多少，跟你的价格有没有关系等等的，然后或者是说把这一项，把它当成一个 feature， 然后丢到你的 model 里面去，然后也有文献证实说，它把这项当成一个 feature， 然后是可以提升它的量化的策略的。但是我必须先说，就是过去在更久之前，有的文献提出是认为说，新闻跟股价是没有关系的。然后他也是做了情绪的分析之后，然后再去推这件事情。但是后来，再新一点，然后就有人提出新的说明说，可能是因为当初的情绪的辨识的，就是 NLP 的技术并没有那么成熟，或者说没有那么准确，所以会影响说它的后面的效果。所以其实是到现在还这件事情还是有人继续在做，要怎么利用情绪，就是文字的情绪来跟交易策略结合在一起，
然后另外一个技术是 NER，NER 简单说就是从文字里面去萃取出，比如说你今天如果是一个针对 financial 的，就是 finance 的领域的可以做 NER 的任务的话，那它可能可以萃取说它里面的相关的公司是什么，产品是什么，反正就是把一些比较专有的名词，可能可以辨识的跟股价做连结的的名词给萃取出来。那这样可能可以分析说这一篇新闻或这篇推文它可能跟哪一个公司或是跟哪一个产业领域有关系，然后这样可以去搭一个相关性出来。那刚刚有说就是这些 NLP 的技术其实在很久之前大家都开始去发展，然后去找跟股价的关联性，但是在 Large Language Model 出来之后呢，它就更加速了。所以光去年跟今年就出了一大堆的 paper 是就是做这些东西，然后也出了一些 pre-trained model 出来，然后就是做专门做金融领域的，所以让这些事情大大的提升了它的效率跟大家去接触的门槛。因为一方面是大家他已经把一个 model 建好了，然后你就只需要丢问题给他啊，一方面是这些 model 你可能在对做 zero shot 或 free shot 的话会比较降低你的门槛，然后你可能甚至可以透过指令微调的方式，就是让他说你举几个例子给他，然后他可能就可以变成一个分类器。那当然这样的分类器是比较粗浅的啦，还是建议还是要做就是在做 train 过会比较好。好，那接下来的话我就会介绍几个已经开源的或者是文献有的 pre-trained model。那这三个是我今天会介绍的，第一个是 Vinberg， 是在算这三个里面比较早的，然后是2019年就有，然后它是 based 在 BERT 这个模型上。然后第二个是彭博，就是那个财经新闻的那个彭博，他们写的一个 model， 然后它是 based 在 Bloom 这个模型上。然后最后是 FinGPT， 那 FinGPT 是我个人比较关心的一个专案，因为它真的很开源，然后等一下我会介绍一下为什么我会特别关心它。然后它原本它有分好几个版本，然后原本是基于 ChatGLM2 跟 Llama2， 然后后来我最近看它更新的，它又基于就是另外又 pre-train 了很多 model 进来。好，那我就先一个一个介绍他，然后我会附上他们的 QR code， 就是他们各自专案的 QR code。 好，那 Vinberg 的话他就是算是比较早期的 fine-tune large language model， 就是在金融领域上面。然后他的特点是，我当初发现他的特点是他是小量数据也有好的结果。其实他有多小，他只有4500句话，然后但是呢为什么叫小而精呢？因为它这个数据集是有专家真的一个一个去标注过的，所以它的虽然数据量小，但是它 train 出来的结果也不差。所以这其实也是提醒了，就是今天很多讲者有提到过的，就是资料品质的重要性。好，然后他那个时候还没有太多的模型可以去做比较，所以他是跟一些深度学习的模型去做比较，还有跟一些字词怎么迁入的方法去做比较，然后得到一个比较好的结果。那第二个是彭博他们做的一个大型写的一个大型语言模型。然后彭博他们做的好处就是因为他们家是本来就是做财经新闻或者说财经数据的，所以他们坐拥的非常庞大的数据量，所以他们家的优势就是它的数据量。然后他们开的这个 model 的话是号称金融用途跟一般用途都可以使用，就是跟其他的 large language model 比较起来，在一般用途还是有不错的效果，然后再加上它可以用于金融用途上。然后它也是一个不只是情绪分析，它也可以做NER 或者是说新闻的问与答之类的。但是它有一个
缺点就是它需要去跟它做接洽跟申请，它并不是一个开源的 model 这样。然后这个 model 也是今年才出来的，就是今年会出来很多很多的 model。然后这个就是一个它的一个评估的表，上面的表格是跟就 Venice 的领域的，然后下面是一般的领域。那一般领域它就只比了，就是阅读啊那些阅读理解的那些东西。然后上面的话就是比它前面说的那些情绪辨识啊等等的，就是光从金融领域的话。好，那最后一个 BingGPT 的话是一个比较相对前面更开源的一个专案，对，我觉得它，我称它为专案。然后它原本是就是 base 在 ChatGLM 图跟 Llama 图，然后而且它的优点就是真的是轻量级，因为我跑它的时候我是用我的笔电跑而已，然后我笔电是3080。然后，不过我实测的话，我是跑那个时候我跑了英文的新闻，然后跑了58万多条，然后花了我23个小时。好，然后它高度开源也是我对它很有兴趣的一个原因，包括它的模型，它的所有的 pre-trained 的 model 它也都有开出来，然后它的 data 它也有可以，你也可以拿到。然后哦对，它是。我猜是因为他的参与的人员有中国人，所以他的 trained model 有很大量的中文的资讯，然后所以他是可以用中文的，而且他的 model 本身其实 ChatGLM 其实就是有支援中文，虽然不论那个前面也有支援中文。好，然后最后一个 model 就是最后一个 QWE 那个 model 其实是。阿里云的出的 model。 好，然后他们家 BingGPT 的 model 的话，其实不管他是 pre-train 就是 base 在哪个 model， 他就是 train 他们比较少的参数的，比如说 ChatGLM 他是 train 6B 的，然后 Llama 的话也是 7B 跟 13B 的，然后其他也是都几乎是 train 7B 的这样。那轻量级这件事情对于做金融这件事情有什么优势呢？因为金融的资料会不断不断不断的在更新，那你如果要重 train 的话其实会花很大的成本。那但是轻量级的话就是到在排除你不使用 data 扩增的技术上的话，你如果要真的要重 train 的话其实会比较节省成本一点，就是比起前面那个超大的模型的话。好，然后它也是一个 multitask 的 model， 然后它也不止，其实一开始它只有做情绪的辨识，但后面它也有扩增到说做恩雅的辨识，然后也有说它最近还开了一个可以做预测股价的一个 demo， 然后在线上就是 Hugging Face 上可以使用，大家可以玩玩看，但是就是一个 demo。 好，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效果，跟它还附上了它的运算资源跟时间。然后三点，比较新的就是3的版本。然后3.1的话就是基于 ChatGLM 跟 Llama 2，Llama 2的 7B 这样。然后3.2的话，3.2开始它就开始 train 很多种 model 了，然后现在比较新的是3.3的。然后我刚刚讲的那个他们现在有开源一个预测股价的是基于Llama 2的 13B， 然后他也有开源出来他的 model， 也是在 Hugging Face 上面，就是大家可以去抓到哦。然后也讲一下就是他比较的这些他计算的这个效能，就是一些就是上面的 FBP 这些东西是就是在金融上常用的做情绪的资料集，所以过往就算不是 large language model， 就是做过往的技术，就是做 deep learning 或是 machine learning， 要做情绪辨识上的话，也会常跟这些资料集拿这些资料集来做一些比对，这样。好，然后
其实除了这三个之外呢，现在还有很多新的这些 pre-train， 这就在金融上面 pre-train model， 然后实在太多了，所以没办法一次讲完。然后也包括说 NER 其实也有 pre-train model 出来，然后也是也有开源的。然后另外很多的话是属于不同语系的 pre-train model， 我觉得这是一个可以去关注的地方。然后其实我很有曾经动心起念，想说还是来做台湾的就是金融的 pre-train model， 因为其实虽然前面那些有些有支持中文的，但是因为它的资料训练是就是中国大陆的，然后这样的话其实我们台湾有些股市的用语或是说新闻的用语还是不太一样的，所以我觉得这还是有去做的一些价值在，可是这样就是要花很多的功夫这样。然后所以现在比较分支的就是这些，比如说语系的或者是不同任务上的。好，那最后带一下说，如果你今天要用情感分析用于股票的交易上，你如果整套流程都要透过 LLM 来帮你的话，第一个收集数据还是需要自己收集一下，但是现在已经有很多 API 可以使用，然后不管是台湾的还是国外的，然后甚至你要搜那个新闻或是社交媒体都有 API 可以使用。然后第二点是做文本的处理的话，其实过去要做文本处理有一点麻烦，而且有些东西就是你要清掉它的话有点繁琐，但现在你如果会下 prompt 的话，然后你可以跟 LLM 做，应该说做合作，不能说完全交给他，因为他还是会有写错的地方。然后就是跟他合作的话，可以节省很多很多的开发的时间。这样，然后做接下来就开始做情感分析嘛。那情感分析的话，就是比如说我们今天介绍了几个 pre-train 的 model， 然后就可以有效果更加的一个分析的结果。然后接下来就是搭你的讯号了，但是搭讯号之前其实是还有一个叫分析，就是分析你的情绪，就是这些新闻或是消息的情绪跟你的股价有什么，股价也好了，或是其他的交易的产品也好，有什么关联性，这样，然后根据结果来设定说，哎，我这里的结果是举例哦，不是真的，然后就是举例说，如果你的正面情感超过 75% 之类的，然后你就买入，然后负面情感75% 之外就卖的话就卖出等等的。但是这里我个人经验是要小心处理那些新闻出来的情绪，因为有些新闻是你就去捞新闻的话，你就会发现有些新闻在发了很多个不同的新闻平台，但其实是一样的，然后这些可能要考虑要怎么处理。然后另外的话就是它可能是公关新闻，那公关新闻怎么算呢，也是需要去做处理的，或者是说其实它也是一个需要再去研究的一个特征，说它要怎么处理这样。对，还有一点就是有些新闻是出来它可能只是出来说故意出来丢饵的，然后这样的话其实还也是可以去研究说它过了哪一个量它可能是出来丢饵的，它反而没有那么好，所以并不是说越正面分数越高越好，它可能是一个假的或是说反向的资讯。好，那策略有了之后我们需要做回测，然后做回测的话回测程式其实对有些人来说可能比较麻烦，但是其实它也可以帮，就是 LLM 也可以帮助你写一个回测的框架也好，一个程式也好。那只是说这里的话就是逻辑要够清晰的话，就可以跟他一起合作，然后你就把你心里的逻辑条列给他，他可以帮你打一个框架出来。我自己就实做过这件事情，就过去我可能写一个框架，然后可能要写个两三天，但是跟他合作的话可能只要一天就可以解决了。因为他就有一个框架在，然后我就修改他写错的东西就好。然后接下来就是如果他回测结果是 OK 的话，就可以放到交易来做执行了。那甚至可能可以跟这里的 feature 只有使用情感，但是更进阶的话，他可以跟
其他的 feature 一起做，比如说它价格的资讯一起做，比如说它财报的资讯一起做，这个的话就可能会使用到更复杂的 model， 就是可能使用一些 machine learning 或 deep learning 的 model， 然后把它当成 feature 进去做。这样，好，那所以我最后总结，三大点，第一个其实是还要在，还要再强调一次，就是资料品质很重要。尤其我觉得在现在用 large language model 的话，而且很多人在推就是 RAG 那个技术，就是利用这样的方法去扩增 large language model 的知识。可是在这个条件之下，你的资料品质都变得更重要了，因为你资料如果是假的，它就是回答就会是假的了。所以这个是一样依旧还是很重要的东西。只是说你可能比较你的资料量多大这样，然后第二个是，就是告诉大家说消息面是可以做量化的。那尤其是现在的技术越来，就是 NLP 的技术越来越好之后呢，这方面是准确率可以越来越高，但是照你的 noise 一样是需要去做处理的。例如我刚刚讲的那些公文新闻啊之类，或是假消息，所以假消息也是一个研究的议题。好。然后第三点就是 LM 可以降低你的开发的时间的成本，跟你如果想要做一个跨领域的话，可以降低你的门槛，因为你就可以快速有一个私人导师的感觉，对。但是就是说你的 GPU 的 instance 的成本除外，这样。好，那今天就是我一个分享，谢谢大家。好，我们谢谢 Jochen。那现在目前现场有没有人想要问问题？抱歉，我有个问题想请教一下。你后面 take away 前面那一页的部分，主要讲的大部分都是属于 large language model 的一些应用嘛，对不对？但是我记得那更前面有一页有讲到，你可以用 model 去看是不是有相似的 trend， 这两个是不是用法不一样？就是有一个是例如说它就是直接用 large language model 去生成文本的方式来做，然后前面那边有一个是对形态分析，啊，你这个对这个是 extract feature 嘛，用 model extract feature 嘛，它是不一样。这个跟那个比较不一样。我这个讲的相似性的那些分析是找那个图的相似性，就是跟应该说现有的知识就是已经有人定义好说什么图可能比较会涨，什么图可能比较会跌嘛。那你还有一个技术上的考验，就是你要怎么透过演算法来找出那些图，就不要用人工来看图，用演算法来看图。那演算法来看图的话，最基础的就是去找相似性。那相似性的话，就会有很多演算法的相似性的东西可以做。然后比如说 dynamic time wrapping 就 也有人拿来做股市的相似性的分析，甚至有延伸出变种出来，就是为了符合股市的话，这是相似性上可以做的东西。这样，那 这个部分跟 large language model 比较没有关系啊，只是说可以往这方面做，然后你可以透过 large language model 帮你建立这部分的知识。这样好 ，OK， 谢谢。现场，我问个问题哦，因为像现在 large language model 主要有两个 solution 嘛，一个是 RAG 搭配我们 MetaStore， 像 PyCon 等等的，另外就是说我们去拉 open source model 去做 fine tune。那你这边有没有去 compare 过？就是我在同样的一个 data 上，我用 RAG 或者是用 fine tune 的状况下，他们 performance 的比较状况会是怎么样的？比较的状况，因为通常我们在做实验，一定会先把一边先固定好做 baseline， 然后再开始比较另外的状况，然后看哪个 performance 比较好。对，这个你有做吗？我先当然要先做 IG 的部分，因为比较好成本，对对，比较一方面比较好处理，一方面成本比较小。我说那个机器的成本比较小。然后其实我会做三个部分，一个是调 prompt 的部分，然后就是用 prompt 来看看可不可以产生一个，假如我今天是要做
就是分类的任务的话，就是说用先用 prompt 调，然后再才用 RAG 来调，然后接下来就如果真的看效果上，因为好老实说我们现在的 production 上面有要做这个方法，但是呢到这里为止就要看它的效果怎么样的，因为再继续下去就要考虑到开发成本的问题，就不一定会，不一定老板会同意你往下做。就 fighting。对。然后，但是我个人是倾向要再继续往下做，因为那个我做就是做金融的话，所以效果还是会比较好一点，就是以做金融的经验的话，但是这个是我研究上的，所以没有成分的上。OK。我蛮好奇，那如果你现在是用 RAG 的做法，你的 performance 的平均分数，你是用哪一个指标？哦，我觉得要看那个。看一个实验当中。也就是用分类任务的。哦，分类任务嘛。嗯嗯。就是用 prediction recall F1。对对对，就那个。OK。那如果你现在是用 RAG， 你现在的平均分数大概会怎么样？蛮好奇。80%， 有吗？没有。没有。OK， 好，跟我还是要 fine tune。OK， 好，那我知道，谢谢。